天有 D cup， 我的胸部受到威胁。讲话很慢的。被哥哥抄的那个有没有很冲血？你这样讲听起来是怪怪的。嗨，大家好，我是妹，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在新的一年呢，妹要展开一个新的企划，叫做 May Challenge You。每一集呢，妹会邀请到运动的嘉宾跟我一起运动，然后呢，我们会一起吃这个嘉宾私下喜欢吃的餐点。那第一集呢，我们隆重的邀请到我们肩膀和南瓜一样大、语速跟妹一样慢的 Tita 哥哥。快点啊，换你！不是要卡一个吗？直接来吗？好。哇！大家好，这是 Tita 哥哥，非常有荣幸担任第一场的嘉宾。我刚刚说担任吗？对，没关系，可以理解你。好。Tita 哥哥，你还是很干的，因为现在是初六嘛，因为我已经大吃完，然后我长这样，看起来比较水肿的样子。然后 Tita 哥，你超级控制的，在过年的时候，对不对？就是我每天吃的鸡胸肉，就配你去高雄吃什么大餐的一些影片，然后我就觉得非常的开心。那这一集呢，因为你知道我私下其实还蛮喜欢练胸的、对，但是我从来没有做过男生的练胸的菜单、对，所以今天要请 Tita 哥哥来给我一些练胸的一些 tips、okay? 没问题，那我们废话不多说，准备开练，练下去、那在今天的训练开始之前呢，想要先问一下，今天 Tita 哥哥的练胸的菜单是怎么安排的呢？其实我练胸会把它分成偏上胸跟平胸来练，然后今天刚好是练到比较上胸的地方、所以我觉得也蛮适合女生来一起练的，所以我们上胸看起来比较饱满。那我们还是会先以平胸的推开始，然后之后再往上胸开始慢慢去推过去。OK， 好，赞。这个我会把它放在比较靠近前三角的地方，顺便练一下前三角。握的时候就手肘先在后面，然后把它扭到前面。扭之后你就感觉得到整个胸还有前三角缩得很紧，然后就开始推，哇 ！OK。我发现你的节奏很快耶。对，因为这很轻。哦。你都是练节奏快的。我都是。对。好。讲话很慢，但是节奏很快。我在想了五秒，然后回一个对，这样。对，没关系。好，来好，你握的时候，一开始手肘先往后一点。对对对。这样很轻吧？对，但是我只能再加一点点而已。那你就这一个大片的啊。大片的不行。可以啦，你要相信自己啊。Tita 哥哥觉得我今天神力女超人一样，所以可以克服一切的重量。准备开始的时候再扭到前面。准备开始的时候这样。对，就是你手握紧之后扭到前面。好，扭，好，往前扭。七。三个。好，七个可以啊。我从来没有在这台挑战过这个重量你看你以后就可以了，所以你刚刚在推七下。对啊，可是你有帮我补啊。其实还好。真的吗？对。好。OK。好。好。好，我开始做。好，那我们刚刚其实那个是两个机器长得差不多，但是那个比较偏平胸推，所以叫你没那台的话，你就做普通哑铃平胸也可以。然后这台是比较偏上胸推的角度，所以你没这台你就用上胸推也是 OK。这台我在做的时候喜欢把脚这样子举起来，然后让肚子可以收更紧，然后就往上胸的角度夹，在上面的时候可以把它收到非常的紧，哇。哥哥那个胸肌真的很厚实哥的胸肌很厚一层，这样罩杯我觉得你有 D cup， 真的哦，对，谢谢你，我的胸部受到威胁，对，这个重量我可以吗？可以，这些你刚刚做的有点吃力我假装的，他假装吃力，对，你要
你要再踩下去多一点点，这样。对，好，然后再推起来，推不起来吗？可以吧？好。对，好，然后你膝盖也收。我可是三力超人。好，等一下，我们递减一个。哈，我继续做吗？对，你继续，你继续。我突然发现哥哥有点坏。不会，来，女生都喜欢坏坏的男生。八，可以，好。我靠，欸，我没有想象机械可以那么累，哎。对啊，因为我平常都做自由重量。你觉得这台角度做起来怎么样？我觉得好像更对，就像你说的，更有点内胸跟上胸。对对对对对，就这一块。对对对对，很舒服。哇，舒服。好，这个动作我们是做一个上斜的夹胸。那你只要没有这台机械的话，你也可以用哑铃做就 OK。那我们做的时候，它是可以收到我们上胸很内侧，所以可以让你的乳沟长到你的下巴。乳沟长到下巴很奇怪哎。哦，没有到下巴，这样子到这边，对。他的乳沟真的长到下巴。对啊，乳沟就是要长到下巴，男生才会喜欢呢。你说男生才会喜欢还是？对。这个其实有点重。那我应该不行。你试试看。哎，可以吗？可以吗？好，我们做空的就好了。这其实蛮重的这一台。来，好夹紧。这个怎么做啦？这个根本。这女生很难做得起来耶。好了好了，好，不然我们可以去用夹胸那一台。好，不然这台真的太重，我觉得。好，那因为刚刚那个飞鸟的夹胸，我空杠也做不太起来。对，所以哥哥体谅我，我们改做这一台。对，那这台其实就是它可以练上胸、中胸、下胸都可以。你只要练上胸，就是角度可能要高一点。OK。然后夹的时候，就像刚刚那台，你要夹到偏锁骨的位置。嗯，好。对。对，然后整个手都往前夹出去，对，手都再往前推出去一点。好，递减哦，递减。好，来。小小的姿势的微调，其实感受度差蛮多。对啊，因为可能我平常就只是夹，对，我不会想着说就是到这边要再更收缩。对，你可以整个推出去，发现差蛮多，而且就是加上递减组，对，哇，很爆炸。对。哦，夹紧，夹紧，夹紧啊！哦，可以。完了，我后悔找哥哥训练。可以，最后一个动作。那你还要做递减。对，每一个都递减哎。对啊，这样才会很开心。哦，我还以为你要说一些更专业的。其实递减就是慢慢做到力竭，它对肌浆肥大会比较有帮助，它就看起来会比较饱满一点。对，所以我会蛮喜欢。肌肥大的最大化。对，所以我会蛮喜欢用递减的。那我们最后一个就是做一个史密斯的上胸推，然后我们这个会做比较快的收缩，比我们的语速还要再快，哎、欸，对，两倍，对，两倍，大概讲一个字可以做两下，对，那、啊、你快收缩的话，你可以更感受到你肌肉的充血感，所以应该是用低重量吧，对，低重量的可以，就速度大概要这样，你先下去，我看看你的角度，好，好。好快的，好，我们降重量。怎么了？哎、欸，哎、欸，女超人，你在空杠哎、欸。等一下，我等一下，我发现，等一下，等一下，真的没力了，没力了，好。因为不是，因为我们刚刚就做了一整个训练下来，我发现刚刚即使空杠、嗯，然后也可以让我就是很毁灭的状态。那一大家就空杠就好。预备开始。哎、oh. ，大家好，这里是皮塔哥哥，有快到，有快到。哇、wow. ！
这速度其实是要练的。我没有料到皮塔格是速度型的。对，就我每次走在路上就这样，慢慢练就可以了。对对对对。再五个，是。哎、欸，我觉得已经20下了。已经20了吗？已经20了。哦，抱歉。对，就是这样。再快一点，然后你的头要稳定住，就是你全身要稳定住。五个。好，休息一下。5个没有很多吧？没有很多。好，最后一个，来。最后一个来。哇！妹陪我练胸。被哥哥操的那个，有没有很充血？你这样讲听起来是怪怪的。要录多久？我快不行了。我的线有长到那个。长到下巴，那你让下巴要下来点。对。我觉得今天挑战完哥哥的菜单，实在令我大开眼界。真的吗？对，因为我平常就是练像自由杠的卧推，或者是哑铃卧推，对，比较少做那么多机械式的训练。然后，所以刚刚哥哥跟我讲说，我想说，机械式的练胸应该蛮轻松的吧？对。然后结果完全翻转我的想象。我这个也是练了比较多年之后再来做这些比较多机械会比较好。所以假如你是可能才练个一两年不到，然后你只是还目前在调整动作的话，就先以自由重量下去，会对你长期的发展比较好。好，那现在训练完了，我和哥哥都有一点饥饿。然后哥哥答应我，他等一下要请我去吃一餐好吃的，就是他私底下吃的饮食长怎么样。那我们等一下就出发咯。走。哇，我们现在来到 Pita Take 新开幕的永吉店，超美超漂亮的。我现在已经饿了，然后我看到这个菜单，我想要来一份大碗的，有满满的肉，然后菜，还有他特制的辣酱。我饿了，老板。上菜咯。哇，还有水波蛋哎，我这个辣酱可能要多一点，现在太少了。很漏气耶，很漏气。好，可以。哇，请慢用。哎、欸，这个水波蛋煮得很漂亮，然后这个肉加量真的不是开玩笑的加量哎、啊，我们是真的虾都爆。然后 Pita 你吃什么？我自己也在旁边。这个是你的哦。对。你的铁碗很像给狗吃的，你知道吗？对，我知道。我就是喜欢这样。我发现它的那个肉量超级多。对。你一天就吃这一餐还是？没有，这是我主要的一餐。主要的一餐。对，然后这餐我会吃大概400克的肉。400克的肉，100多的蛋白质，哇，这个吃下去其实也很有分量感。对，就是我们的鸡胸都是腌制的过程中经过很长时间的按摩，然后按摩完之后，我们再用长时间的酥肥，所以它吃起来就会非常的软嫩。软嫩。对，酱的话全部都是用很新鲜的新香料下去打出来的，就完全没有防腐剂。那我现在要来吃吃看，看哥哥描述的那么厉害。对，开吃。半熟蛋、姜黄，然后一点菠菜。配上一口鸡肉，这个不得了！你吃到整个下巴都是酱，我下巴怎么会有酱？就是你吃的太开心了。我给他一个 A 级的分数。哇，谢谢。那因为哥哥现在在备赛减脂阶段嘛，那应该会有很多人好奇说，你现在训练跟饮食的安排是怎么样？其实我觉得饮食是。对于在备赛的阶段比较重要的一点，那我个人到目前都是吃的还是算蛮多的，所以我热量平均会大概抓在2700-2800，但是我训练量也会抓非常的多，跟以前在增肌期间是一样，然后再加上有氧，那这样子我个人是觉得你可以吃得饱，训练效果又会很好，就肌肉量会尽量维持住，然后减脂渐渐的减得很顺，然后心情也会很不错。减脂还可以吃到2000斤，那算是很不错。对，然后我是180公分，现在88公斤，三个八，对。主要饮食方式还是用碳循环饮食方式，所以我就会抓一高一低。对，那高碳的时候，碳水化合物就会吃比较多。那今天算是你的高碳还是低碳？今天算是低碳，这里面就只有100克的饭，然后接下来就都不吃饭了。因为我有看过你的影片，你那时候是说
就如果你要吃比较中餐或低碳，你会把碳水的扣档留在你训练后的3个小时之内。对对对对。对，可以帮助肌肉合成。对。然后可能晚上就不吃碳水。哎，对，我现在就是这样。好，那接下来这个问题很重要。嗯。哥哥开始接触运动之后，除了变帅以外，最大的改变是什么？这里真的是很重要，但是我觉得有点问错，因为不是变帅，是原本就很帅。但比较多，我个人觉得是，以心理上面就是自信的部分。因为以前还没练的时候，其实比较没有多那么多的自信，别人也会一直说，啊，你长那么帅有什么用？所以我练完之后，我就可以跟他说，虽然我长得帅，但是我还就努力，就是我自信心是有增强。那身材上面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我整个身体状况就精神状况变得很好，因为以前可能胖胖或瘦瘦的时候就很容易累，都去跑个步打个球一下就变得非常的累，然后我现在有在运动，不止心情好，身体精神也都变得很好。很棒。那下一个问题就是，因为哥哥常常强调低糖或者是控制碳水的量，但是总有一些时候你就会觉得，哇，天哪，你明明知道你要吃低糖，可是你就会想要爆碳，或者是很想要吃罪恶的食物的时候，怎么办？其实我觉得低糖对于大部分的人来讲是比较好的减肥方式，因为他们训练量没那么大，他吃那么多碳水没什么用。那假如你是以低糖饮食为主，然后你偶尔想要吃一点碳水的时候，我都会说你抓80%的时间增增，剩下20%你吃一点罪恶的食物是没有关系的。对，所以像我就算在增肌期间有在控制的时候，我还是会有20%的食物是给那些比较罪恶的，比如说我会吃一些芋圆啊、麻薯之类的，那些就是属于比较精致的碳水，但是吃下去会让我心情比较好一点，然后也不会突然间就压力很大，然后去暴吃。那我发现其实像减脂的时候，吃这样子，像这个酱料，对，也算是稍微热量比较高一点，但是因为它整体而言就已经算很健康的，对，所以即使多了一些酱料，可以让你心情更好，更有力气去训练，对，我觉得也很棒。没错，就是这样。那下一题呢？因为我相信很多人都有看过 Pita 在提倡女生重训的一些影片，我觉得拍得非常的好。然后因为我自己当然也是女性的健身者嘛，所以我想要问一下，哎 ，Pita 哥哥，你对于男女的重训的安排上面有什么差异，或者是有什么看法吗？因为以研究上面来看的话，女生她们的耐力会比较好，然后她们的慢缩肌会比男生多一点点，然后他们修复速度会比较好一点点，所以我会建议你们会用比较高次数的方式去锻炼你们想要去练的地方，像是一些比较大的动作啊，深蹲、硬举、卧推那些，做完大概8下的强度之后，剩下你们想要练的，你就可以抓大概12下到15下，甚至到20下，都是可以帮助你慢缩肌的成长，然后对你整体的线条看起来会比较好一点。那比如说像是上下半身的安排，你觉得不太有差？我觉得像女生当然是比较着重在下半身多一点点，所以你们可以就一天练上半身，一天练下半身，这样子下去一直去分。就像我刚刚说的，女生她们修复速度其实会稍微快一点点，所以你隔几天练，一直练一直循环，其实也没关系。好，那因为现在 Pita 哥哥呢非常的厉害，多角化经营，没有没有 YouTube 频道、出书、开餐厅，还有健康食品、高蛋白什么的，真的很好喝。然后我内心也觉得 Pita 哥非常厉害，哇，谢谢。所以这边想要问说，Pita 哥你是怎么设定这些目标，慢慢的达成，然后你一天之内是怎么去分配这些时间的？了解。其实我觉得时间分配这是很多人会一直问到的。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个三角形的图，就是第一个可能是工作，然后第二个是社交，第三个是睡眠，还有自己想做的事情之类的。那我个人的话会把社交完全舍弃掉，就只剩工作跟自己需要做的事情。我一大早的话就先把最重要的就是健身会先把它练完，对，因为其实我所有的事业都是围绕在我健身上面，所以我身材越好，照理来讲我事业就会成长的越好，所以这个是最重要，我一大早就会把它做完，然后剩下时间就去工作。那其实大部分人可能20岁到30岁的期间花太多时间都在社交上面啊，对，所以我反而觉得你只要把喝酒的时间，把跟你朋友出去玩的时间可以挪一点到真的工作上面的话，那会对你整个工作上面的发展会好很多。对，了解。好，
谢谢哥哥，谢谢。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如果你想要看到更多影片的话，可以在下面敲碗。那非常谢谢哥哥今天带妹运动，感谢，然后请我吃那么好吃的健康餐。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拜拜。刚认真访谈都没有专心在吃，现在终于可以好好享受。